Hello， 大家好，我是小薇，我现在在成都，待会儿我就要上高速出发大凉山悬崖村。我搜了一下，导航显示400多公里，要走6个多小时，就是说有一部分是高速，有一部分是省道。去年我是面包车到过那边的路不是很好走。这次我一个人开着房车，我就要走慢一点，应该后天能到吧。刚刚去超市买了2大袋吃的用的，买了这个小西红柿、火腿、面包，有这个面包在路上就不担心饿了。还有这个咖啡，一个人开车喝点咖啡精神一点。这垃圾袋，2包口罩，2盒自热饭，就是白天赶路的时候有时候吃。湿纸巾，还有这个香屋子的，还有这个白菜、牛奶，还有纸巾、鸡蛋。这次我买的不多，6个。还有这个枸杞，枸杞是泡这个玫瑰花喝的。我今天还买了一个水杯，这个水杯也不贵，20多块钱。然后它的好处是这里可以锁住，然后这样就可以喝了。这也买了包湿纸巾，然后开车喝这个。还有这个酱，面包，把这个取了，这个是香屋子的，把它粘在厕所里面。把这些奶全部放在冰箱里面，全部放进去了。在这里停了1天了，不知道多少钱。这里有个收费单，20块，1天1夜20元。Don't overthink things, baby, 'cause I know that you do. You've been a stranger lately, and I know that's not you.Easy come, easy go. No need to fight about it. Easy come, easy go. No stress, I'm good without it. Easy come, easy go. Let's keep it fun and simple. Easy come, easy go.上高速了，上了高速就可以离开成都了。修路好烂呀，那个路，房车颠的不行了。刚上高速就看到丽江了，哇，这个广告打得好远啊！我也想去丽江啊。我去了那个大凉山悬崖村之后，到丽江就特别近了。我还想去大理，好像说到丽江都说了好多次了吧。但最近看到有其他博主说了，去了丽江再去西藏好像都会有一点点影响吧。不管了，走到哪算哪，每天看动态吧。我去悬崖村，我还想爬上去。去悬崖村真的就可以减肥了，一天就吃2顿饭。他们，我想着那个路就腿打颤。什么响了？我车好大的声音啊！打到我车下面，这路上啥也没有啊！太恐怖了吧！还有20公里到服务区，太吓人了吧！不过我看我这个胎压监测器又来了，我又听到嘣的一声啊！我这车下面响声好大哟，不知道是什么声音啊。这路很平啊，没有任何石头啊，为什么我这车下面嘣嘣响了一下？待会下去车底下看一下吧。前面到服务区了，
进去检查一下车，把车停好了。刚刚我就听到车后面在响，就是那个底盘，不知道感觉有什么东西压过来了一样，在响。哎呦，上次那个断了，你看，要用铁丝才行。你看，感觉被火烧了一样。这不行，忘了，我记忆力很差。这个水管还好没有掉下来。为什么会响啊？是不是哪里螺丝没拧好啊？不应该呀。可能是刚刚那个路太烂了，这里面藏的石头，就像这种一样，藏了石头然后弹飞了。这个轮胎缝隙里面有那个石头，应该是这个弹飞了，很响的原因吧。希望没有啥事儿。我做事太马大哈了，上次用那个口袋啊都已经烧化了，这样太危险了。还好那个袋子啊就很少化了，没有燃起来。接了满满一杯白开水，把我这杯子好好烫一下。等到下一个服务区就可以把这个水倒掉，重新换水泡茶了。刚才是比较担心害怕，所以说没走多远就到服务区，显示412公里就到悬崖村。把油加满能跑600公里，到悬崖村的话还剩200公里。加了280，把它清零。这一打转弯灯就可以显示了。上高速了，不拍了。待会在高速上要拍摄的话，可以用这个拍，这个就方便，它是固定的。又到了一个服务区了。东西买了就把它用上，这个开水倒掉，6朵花应该够了，10多颗。待会儿再用开水。10块钱。好，我去微信付吧。够的吧？够了。呀，这个铁丝太硬了，难怪他要收10块钱。这个钱只收了20押金，简直3。算了，剪2节就好了吧，3节怕到时候弄不了。把衣服全部弄脏了，妈呀！烦死了！呀，只是说它不掉下来。哎，这扭的什么呀？妈呀！20押金退了10块，因为我要加水，这个位置加水也要10块钱，但它这个位置是有水管的。加到那个水箱再漏水了就加满了，水也加满了，今天晚上可以在房车里洗澡了。今天我就先不走了，又来开始导素材，边旅行边工作，开着移动的家浪迹天涯，遇到所有的困难自己解决，挺棒的。房车的好处就是空间舒服，然后也不缺电。不开空调的话就永不断电了，开空调的话那就不行。我这个车总共才400的电，开空调那就不行。现在就让它慢慢导，我去找点吃的。我在这里把今天的视频做了，再看要不要走吧。算了，今天不走了，因为第一天走在路上就听到嘣嘣嘣的，连着响了2次，应该就是那个小石头吧。最近夜路走的太多了，今天白天走路就心里就不踏实，更别说晚上走路再遇到同样的情况了。吃了1碗面压压惊，
做视频休息一下。今晚上就在这里睡觉了。我也好久没有在房这里洗澡了，今晚上就试一下吧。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明天，按道理说明天晚上是可以到悬崖村的，但是我想慢慢走，可能就后天吧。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拜拜。